者无畏。无知者无。邓亚萍终于还是出手了，他回应了当初对全红婵无知者无畏的点评。我在节目而初衷却是因为我的评论私信中出现了大量相关信息，甚至接收到了陌生短信和电话的询问。不得不说，咱们全红婵的粉丝真的是正义感满满，终于让这位骄傲的大满贯回应了当初对全红婵的不公评价。不过邓亚萍全程并没有一句道歉的话，而是反复强调原意并不是说全红婵真的无知。邓亚萍的回应表述大体如下：全红婵奥运夺冠的那一刻，我就好像在她身上看到了我自己，同样是个小女孩，同样来自不富裕的一个家庭，也同样拥有第一次参加世界大赛的那种莽劲儿。我很喜欢她，因为她和我太像了。这位乒乓球大魔王还特意强调了一点，从无知变成有知之后的心理压力会更大，也会更难，因为别人都拿我们当靶子去研究，我很开心。该说不说，邓亚萍的这个开头实在太完美了，完美回忆了自己的英雄事迹，并认为自己和全红婵太像了，一样的单纯善良，一样的天赋异禀。这一段夸赞自己于无形实在太高了。接下来邓亚萍说了，无知者无畏的无知并不是真的无知，并不是说没有知识，而是指当时初出茅庐的他并不知道什么是压力，并解释了这句话的近义词是初生牛犊不怕虎。可邓亚萍当初为啥不说初生牛犊不怕虎呢？他可是清华大学的高材生，退役后他又从零开始学习英语，后来获得剑桥大学经济学博士学位。当初邓亚萍在奥组委工作期间，因语言问题不能好好履职，这也是他决定去读博士的最重要原因之一。插播下李立群对全红婵的评价，邓亚萍这样的高学历人才为啥不会用初生牛犊不怕虎呢？毕竟他能把英语都说得呱呱叫。网友对此的评论也是一针见血，看来你的压力好大，出面发言只是无奈之举。以前的邓亚萍我认识，但现在的邓亚萍我不认识了。其实邓亚萍说了那么多，但也没有说一句对不起，其实在一句道歉胜过千言万语，错了就是错了，真心实意的道歉，相信善良的婵宝粉丝和全红婵本尊也一定会原谅邓亚萍的。邓亚萍是一位著名的中国乒乓球运动员，曾获得18个世界冠军，即使他不说自己的成就，大家也都不会忘记。但即使是体坛巨星前辈，也不代表就可以随意贬低别人。其实邓亚萍可以多关注下郭晶晶，郭晶晶说她自己跳了20年的跳水运动，有些动作都不及全红婵这个小姑娘的完美，郭晶晶真的很低调，人品杠杠的，这才是体坛前辈该有的样子。